大家好，我是和硕联合科技执行长邓国彦。和硕在汽车电子产业布局已超过10年，和硕充分运用过往 IT 的研发及制造经验，取得车载产品的 ISO 26262及 IATF 16949等关键认证，目前是全球汽车大厂的主要供应商。近年来 AI 已从学术研究阶段实际走入产业，和硕在 AI 领域也投资了多年，已将 AI 应用在产品品质与生产效率的提升上，提供客户更高价值的服务。未来我们会持续发挥坚强的 DMS 实力，以全球制造基地布局之优势，为 AI 伺服器客户提供弹性且完善的服务。